一个新创事业在市集摆摊，总共赚了多少钱？我是飞妈 Kitty， 在2025年底创立了吉隆的低音精品咖啡品牌。关于我创业的过程都有做影片记录下来，大家之后可以到我的频道去看。这集主要是关于我在加拿大7个市集整整9天的摆摊过程跟记录。我会跟大家分享如何寻找跟过滤适合的市集，需要遵守的政府规范跟申请许可的必知事项，摆摊过程中学习到的错误跟经验，还有大家可能都会好奇的，就是我这几次摆摊下来，总共让我赚了多少钱。如果你有兴趣想要创业摆摊，那这集绝对能够带给你收获。如果你已经是摆摊的老鸟了，那这集也许会带给你一些灵感。所以我们市集摆摊的第一步就是要先寻找适合的市集跟申请摊位。有几种方法能够在短时间内大量的收集市集名单。第一个也是最直觉的方法，就是用网络搜寻。但如果用 Google 搜寻的话，现在已经落伍了。最快的方式还是让 AI 来帮你一次找齐吧。像我如果跟 ChatGPT 讲说，请列举所有2026开放摆摊的温哥华市集，你就能一目了然的看到所有能申请的市集。它还会鸡婆的帮你分析哪些市集比较适合你。当然 AI 再强大也还是会有漏网之鱼，像其他小型或独立的主办单位，它就不一定会知道。这个时候就有第二种方法，就是利用社群媒体的伟大推荐法。你从 AI 给你的市集当中找出一些有兴趣的，并且追踪他们的社群，因为社群的演算法就是平台看你平常的使用行为，来推测你可能会对什么有兴趣，然后就不停的推相关的内容给你。这个应该大家都知道，对吧？以 IG 为例，如果你追了某个市集，并且消化了一些相关的内容，那不久之后你就会发现你的 feed 上面会出现一堆其他相关的市集内容。那二话不说，追了就是。也可以在他们的主页面看到平台推荐的其他市集，不要犹豫，就点进去看吧。当然也不是无脑的让你谁都追，至少也浏览一些他们的贴文和照片，觉得不怎么样的就略过，不然收集太多，有的时候也会资讯量爆炸。除了官网之外呢，很多主办单位的活动资讯跟申请方式呢，是要点进他们 IG 里面的连结，这个是 AI 甚至是 Google 都不一定搜寻得到的。所以从网站或者是社群筛选出了几十个有兴趣的市集之后呢，就可以做个表格，记录一下每一个的时间啊、地点啊、摊位的费用，还有一些活动条件等等，这样方便你之后回头再去比较。有了市集的列表之后，就可以来筛选想要参加的市集了。我个人筛选的方式是这样的，我会先看时间跟地点，开车超过45分钟的会直接被我打入冷宫。所在地的客群符不符合商品所主打的对象，受众不对，商品再好你也卖不出去，人潮流量够不够多。如果不确定的话，可以用 Google Map 手指来视察一下附近的环境。如果附近鸟不拉屎或者是工业区，那很大的可能人流不会很多，除非主办方很知名，可以用影响力来大量的吸引人潮。如果多花点心思研究每一个市集，就可以得知摊位的总数，20到30个属于小型市集，50到100个属于中型，那如果超过100的话就是大型的。小型的市集人潮不一定会多，但是价格通常也不一定会太贵，就很适合创业的菜鸟来小试身手测试产品。也要考虑是在室内或者是室外，像我供应咖啡就是需要热水器嘛，那在户外的话就需要准备电源，还有需要搭帐篷，也要准备帐篷的4个角的重量，摆摊需要付出的劳力比在室内多很多，加上天气的不确定因素，我个人一想到就腿软了。除非市集的时间有超过5个小时，而且人潮够多啦，冬天就免谈了。再来就是费用，有些市集它会提供桌椅，有些呢是要你自己准备。那如果需要插电的话，还需要另外付费。目前在大温地区，户外型的农夫市集通常价位是在45到55块，是最便宜的市集。而一般快闪型的市集，以目前2026年来说，价位通常是落在125到175左右。那如果像是节日主题的市集，通常200块是正常的，尤其像是圣诞节这种。我判断的准则通常是这样，就是卖出的商品有没有机会打平摊费，甚至是多出盈余。如果手头不宽裕的话，每分钱都要精打细算。摆摊的费用除以摆摊的时数，如果1小时有超过25块的话，那个我通常就会略过。25块是我个人经验所决定出来的数字。
每个人所想要承受的成本都不同，所以这个词就自己心中衡量一下。决定好想要的市集之后，就填写报名的表格送出去。如果有2个市集发生在同一天的话也没关系，报就对了。因为有名的市集很抢手，很快就会没有位置，而且报名也不代表会通过资格，通常是不会需要你马上先付费，而是收到通知之后才会要你在期限之内缴费，你的摊位就能保住，能在市集摆摊了，恭喜！但是不要以为接下来就能够海阔天空，可以专心的准备摆摊了，因为还得要跟政府打交道呢。由于我是卖咖啡产品，是属于食物饮品类别，如果要在现场提供试喝的话，你需要与当地的卫生局申请食品供应许可。那每个城市都有专属的承办单位，每办一次市集，你就要重新申请新的许可。说实话，申请的过程真的是枯燥又无聊。如果你不是卖食品的，那恭喜你，并不需要走这一招。某些比较严谨的市集主办方也会要求你要有商业保险，不管你卖的是什么产品。那等待许可下来的同时，就也可以开始准备要摆摊的东西了。上次有分享我在商业活动准备的一些展示用具，所以我就不在这集讲喽。为了接下来的圣诞市集嘛，所以得要确保库存是够的，所以我又再继续跟厂商调货。咖啡粉的集容工序是最耗时间的，我都很担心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寄到，会不会等到我其实摆了1、2次摊之后它才寄到？如果我没有货了，我真的是摆心酸的，连样品都发不出去。这次总共要包上千多包，我就歘着等。我之后如果外包工作，绝对要外包这个扣卡克。上次我在商业活动摆摊，然后大部分来的人都是想了解商业活动相关的事情，所以我其实当时没有很期待能够卖出什么。但是接下来要摆的都是圣诞市集，所以如果我的商品、我的产品没问题的话，理应当是要比在商业活动那个时候摆摊的成绩要好很多。所以接下来的这几个圣诞市集的摆摊目标呢，就是大量的给人试喝，然后希望能够把摆摊的费用还有一些杂七杂八的费用，就是至少给打平，加油！第一场来到了温哥华的一个古迹建筑里，地方不大，看起来顶多容纳30个摊位左右。OK， 现在已经把摊位准备好了。这是我的产品柜，这是一包一包的 menu 版，然后这边是 coffee 的一些 condiments， 这是红，准备了一大箱的水，如果咖啡没了，随时都可以烧。下面这个是冰桶，试喝的3种咖啡。好，接下来就是等到活动开始，等人潮进来。Let's go。刚刚忘了说制服也得要穿上。I'm here for my dad. My dad likes me to try everything. 谢谢你。我可以跟你拿一个布。当然可以啊，粉丝页来的我就来送你，帮我跟你爸爸说嗨。虽然我没见过他，但是谢谢他。没人的时候有点无聊，我觉得我下一摊带一本书来看好了。我从早上9点就到这里，现在已经是下午快要4点了。后面的人正在吃便当，那个味道一直飘来，他在吃便当，好香的味道，我肚子开始饿了。再20分钟就要收摊了，然后现在来看看今天一整天有没有把摊位费赚回来。赚了220多块，就是我这样粗估算下来，今天这个摊位呢是150块，所以是有超过哎。等一下就要收摊了，下一摊就再接再厉。第一场之后的结论就是便当很重要，没有人的时候会很无聊。第二场是在一个教堂里，容纳超过100个摊位。这一次桌子大升级啊！自从上一次摆摊之后有一点经验，然后这一次呢想要给一点 holiday 的 vibe， 所以我就放了一个圣诞树。然后这旁边是因为配合最近官网正在promote 一个 holiday bundle， 所以就想说做这个是礼物。之前有人说以为我是在卖茶的，所以我干脆再做了一个看板，这样应该看起来就比较明显了吧，就比较像是卖咖啡的。这一次摆摊的大部分都是长者，所以来的人潮应该也都是会不太一样。刚刚看了一圈后，每一个都是超级 pro 的，那个摆饰真的就是很强啊，不亏姜是老的辣。
跟上一个活动比起来，这个场地就明显的大很多，很期待等一下会是什么样的成果。Tea bags. No coffee. They're all instant decaf coffee, so they look like tea bags. 就比较像是卖咖啡的。人潮慢下来了，我看书好了。有没有看到创新？接下来来看看今天的营业额是如何。摊位租金是120，今天做了差不多260左右，所以其实也是有赚回来，赚了一点点。我原以为今天可能生意不会很好，因为今天有太多的选择，因为今天有100多个摊位，也是比想象中的好啦。第二场的事后感想是，还是会被误认是卖茶的，看书是不可能的任务。第三场在北温游客众多的码头建筑里，从黑五开始要连续3天的摆摊。最近正好是黑五，所以来应景一下，来刺激买气。哇，这次自己要带椅子吗？我带的椅子太矮了，整个低人一等啊。这个 venue 的气氛很棒，可是我发现我在的位置好像不是特别好，我是在一个角落。Hi, would you like to try our decaf coffee that doesn't taste bad? Yeah. So everything is naturally decaffeinated? Thank you so much. Yeah, have a good night. 人潮超多的，因为外面也都是一堆的圣诞市集。我租这个摊位140左右，可是我要付停车费，停车费就付了36块，所以等于是170多。那我们来看今天的业绩吧。今天人潮很多，可是没有我想象中买气那么的热络，180。所以我赚了40块，也 OK 啦，没有亏就好。要等到10点结束，然后之后收摊回到家，弄一弄可能都12点多了。隔天早上还要去 Port Moody， 哎呀，硬仗啊这个 weekend。哦，我好想睡觉。第三场的结论，人多不一定生意就比较好。折叠椅好矮哦，坐了人家会看不到你。停车费是需要注意的隐形成本。第四场来到了一个共享工作空间。早安，我天黑的时候就起床来准备了。那原本昏昏沉沉的，但是一路上开车的时候看到那个云彩，瞬间就清醒了，因为好美哦。现在来到这个场地呢，它布置的也是挺不错的，就是温馨的，虽然小小的，可是就是很舒服温馨的感觉。哇，好酷哦！这里竟然还可以坐呢，挺不错的啊，坐在这边聊天，喝我的咖啡。看到门口突然摆了一个咖啡摊，完全都惨了，硬碰硬啊！但他们没有卖低卡，所以还好，没有真的正面对决啊。我这次又是被分配到一个角落，我也不知道这是好还是坏啦。那这一次就是连续摆2天的摊，今天跟明天。几次摆摊下来，也观察了不少，发现好像站着更容易跟客人互动，所以这2天也都学乖，几乎都站起来接客。中间倒是遇到一个小插曲，有个客人决定要买一杯外带，由于需要5分钟烧热水，就请他先在附近晃晃。我帮他做好之后，结果人也没再回来过，就这么浪费了一杯咖啡。刚刚旁边有另外一个摊贩，他看到我是卖咖啡的，所以他就送给我他手工的这个咖啡项链。人太好了，人太可爱了，现在立刻给他试戴上。这几天就带着这个来卖。哎呀，我的女儿来了！你们看到妈妈的摊位有没有觉得什么？对，就这样而已。有没有什么感想，艾莉？每一次看到镜头都不讲话。那跟前一次的人潮比起来，这2天的人潮就显得小儿科了，但反而生意还算 OK。不过因为有给黑五的折扣，所以利润算普普。想说活动剩10分钟快结束了，要不要干脆先收拾算了？突然遇到客人要结账，还好我没像其他摊位一样提早收拾，不然就损失了一一生意。去圣诞的时候大家搞怎么办？对面就是一个台湾人摊位，他说我很适合。剩下的 Christmas Market 我就带着这个吧。这2天总共花了我367块的摊位，昨天做了230，今天做了142，所以加起来是372，没有赚到什么，好不好？我事后的感想，先收钱再做咖啡，不到最后一刻不要收摊。连续3天摆摊可以瘦2公斤，是减肥的好方式哎。第5场回到了我的大本营城市，所在地点是一个工业厂房的样子，也捐了几袋咖啡给主办单位拿去做抽奖活动，希望能多一点曝光。
听了上一摊前辈给的经验之后，我就整理出了一些可以改进的地方，所以希望能够让我的摊位的卖点更明确一点，摆了一个这个。然后这几次给我的体悟就是呢，现场摆摊能卖的其实很有限。然后我可能之前都太注重在解释咖啡的味道跟特点，完全忘了要给一个 call to action。因为很多人试喝完之后就走了嘛，那之后我可能也见不到他们，那他们之后如果要找也找不到我。所以我接下来的几个摊，我的重点就是想要把我潜在的名单客户呢给增加起来。毕竟我目前主要的贩卖呢还是以网络通路为主，那现场呢不一定他们会想要买，但是如果他们有 follow IG 的话呢，就一直都会有机会成为顾客。If you enjoy your coffee, I will appreciate if you can follow us. We always give all. 结果呢，很多时候是点点头，但手没动，也有面无表情、默默走开的都有。我这次又被分配到靠墙角落的部分，我怎么那么容易被分配到？可能是因为需要用电的关系啦。好大胆，你总算来了！经过了这么多场，你今天才来。小孩子能喝咖啡吗？你觉得能吗？我觉得我愿意给我的女儿试试看。有问题的话，我不要负责。你第一次喝咖啡觉得如何？ It's okay. 这天人流也算多，但明显的都集中在中间的场地。我们几个墙边草摊贩看着看着，常常望梅兴叹啊。跟大家讲讲在墙边或角落的悲哀，尤其我们这边还有阶梯，所以有一些有带轮椅的或行动不方便的人，他们就很难上来。然后重点是我们这边真的没什么人潮，远方的人潮一堆啊。没办法，有的时候就是会遇到这种情况。今天这个摊位是花了我100块左右，然后营收的部分就是330多块，哇，比我想象的还要多哎！到我摊位的人潮没有那么的多，可是购买力却是挺强的，净赚了200多块。这一场的感想是，现场呼吁追踪 IG 效果有限，虽然当墙边草，但不一定生意不好。自己主场大概有地头蛇的保佑吧。第6场则是来到了历史小镇 Fort Langley 的历史建筑里。上一趟忘了说，朋友逛市集的时候，顺便送了我一个咖啡手织吊饰，挂在圣诞树上刚刚好呢。礼物看起来更多了，有没有更有圣诞礼物的气息？多了一点小变动，成效会怎么样不好说，但是做生意嘛，总是要绞尽脑汁想尽办法呀。如果讲风水的话，我的摊位面对的就是门口，这是不是叫对冲啊？怪不得现在好像没有什么人潮，没有什么人来我摊位，都被旁边卖酒的给吸引了。顺道一提，有趣的是，中间有几个老人家突然焦虑的跑来问我有没有卖热苹果醋啊，还是热巧克力。我说只卖咖啡，让他们尝了味道之后，就决定要跟我买4杯的现煮咖啡。后来得知我是卖低因的咖啡，他们开始面露难色，但还是勉为其难的说买，然后问我有没有牛奶，我说只有燕麦奶，他们又面露难色，且安慰自己说没鱼虾也好啦。后来又问我有没有糖，我拿几包备用的代糖给他们看，他们问没有白砂糖吗？我说没有，代糖在大家心中是有毒负面，我已经被面露难色了好几次，最后他们拿我没辙，还是买了。我觉得他们把我这摊当咖啡店了吧，我只是一个卖1盒盒即溶咖啡包的小摊贩啊，但最后还是有满足他们当下迫切想喝咖啡的需求，我还是感到荣幸啦。这一次的摊是最贵，288块，我有预感没有赚回来，才190块，果然没有赚回来，等于是亏了90多块呀。结论呢？摊位贵不一定人潮多，人潮多不一定卖得好。我还是乖乖准备白砂糖好了。第7场回到北温，也是最后一场，连续2晚，这次位置就没有在那么角落了。摆这摊之前有个小插曲，原本是定在早上的12点到6点，结果呢，主办单位在前2天发详细资讯的时候，那个 email 我看了发现，他的时间怎么变成是晚上5点到10点？他事前都没有通知我们，要不是我读 email 读的还蛮仔细的，我有看那个时间，不然的话，其实像可能很多摊贩可能都不知道他时间就这样更改，我就写信向他们抗议，然后他回应就是说，1个月前的时候他们官网已经改变了，这样谁会在申请过后还会再继续去官网？既然都已经来了，就好好的全力以赴，之后就享受接下来的圣诞假期。
人潮多到没时间吃饭啊，想吃只能偷偷弯下腰咬一口。而这2碗的摊费算下来就是315块，第一碗卖出了454，第2碗卖出了324块，所以最后一场净赚了463块左右。结论呢，人潮太多，一堆人只想赶快走，但人潮多还是有可能卖得好。北温这地点果然是一级战区啊！总结这7场9天的摆摊日子，总共卖了2378块点2毛5，扣掉摊位费和摆摊需要的杂物补给，净利大约800块左右。平均算下来，一天不到100块，真是连最低薪资都还不如的血汗劳工啊！虽然赚得很可怜，但摆摊能让品牌被更多人看见，与其他摊贩交流学习也是不容忽视的价值之一。最大的收获是能与顾客面对面得到最真实的回馈，这可是在网络上所获得不到的事。也谢谢所有这段期间来找我的观众粉丝们，除了能当面聊天让我更认识你们之外，你们也都还义气相挺的买我的咖啡，甚至想帮我省手续费而坚持用现金付，实在让人好暖心。舅舅跟舅妈来了。哎，做 YouTube 的家人就是要习惯上进啊。如果要打分数的话，我会给自己7分，剩下的3分是因为我觉得转换率可以再更好，引导客人到网站或 IG 的部分可以再做更多，还有每次谈话之后的 CTA， 像是送个小贴纸或者是名片啊，留下一个让人家回到家之后呢还能够记住你或者是找寻你的方式。那你有想要摆摊或者已经有一些摆摊的经验了吗？欢迎在底下留言与大家交流心得感想哦。下期见，拜拜。